Hello， 大家好，我是 Word 姐，这里是和秋叶一起学 Office 之 Word 篇。这节课呢，我们会学习一些使用 Word 进行批量打印的技巧。又到了年底啊，我们公司呢准备邀请之前合作过的一些小伙伴来到我们公司一起嗨一下。为了能够显得更正式一些呢，老板要求我为每一个人制作一个专属的邀请函。那么要制作一个邀请函，首先我要知道邀请函长成什么样子，这个能不难？如果公司里边有邀请的一些模板，我们直接拿来用就可以了。如果没有呢，我们就到百度里面搜索一下，搜一个类似的这样的一个邀请函模板，然后呢，我们按照这个排版在 Word 里面把它输入进来就可以了。有了邀请函的模板之后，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根据这个姓名的清单，把这个邀请函修改一下，改成它的专属姓名。比如说第一个姓名叫做门彦霖，那么我们就在这个姓名的地方输入门彦霖，然后接下来输入第二个姓名，然后呢我们肯定要再另起一页。怎么样另起呢？我们选择最后一个文字，然后点插入选项卡，点击分页，哎，这样我们就新建了一个分页，然后把上面的内容 Ctrl 加 C 复制一下到这个分页里面粘贴，然后再把这个姓名改成李瑞碧。类似的，我们在最后一个文字上点击插入分页，然后再粘贴修改第三个姓名。这个过程呢，非常非常的繁琐。要怎么样才能够批量的去生成这样的一个邀请函呢？不用我手动的去又复制粘贴又修改。那在 Word 当中实现批量的打印和批量创建邀请函呢，我们要使用一个传说中的功能，叫做邮件合并。接下来呢，请睁大眼睛竖起耳朵看一下我是怎么操作的啊。首先我们点击邮件选项卡，然后点击选择收件人，点击使用现有列表。我们这个操作呢，就是把我们姓名清单里面的姓名都导入到 Word 当中，所以这个浏览窗口里面我们要找到我们这个姓名清单的文件。这个过程当中呢，也有一个小技巧要分享给大家。我们现在这个文件呢，我们如果要一个一个这样去找的话，非常的繁琐。实际上我们可以这样子做，我们现在已经打开了这个文件的目录，我们选择这个文件，然后按下 Ctrl 加 C， 然后在这个浏览的状态当中，在文件名里面直接按下 Ctrl 加 V， 那么这个文件的地址就被粘贴进来了，我们直接点击打开就可以了，非常的方便，不用再去找这个文件了。然后呢，会弹出一个对话框，这里面显示一个客户联系表。这个客户联系表呢，就是我们这个姓名清单里面的工作表的名称。我们直接点击确定。虽然这个时候你看这个 Word 没有任何的变化，但是呢，姓名的这个清单已经导入到我们 Word 当中啦。接下来我们选择姓名这两个字，然后点击插入合并域。哎，这个时候好像有点问题，第一个字段是 XX 公司的客户联系表，第二个是 F2 F3 F4， 这个什么意思呢？我想起来了，不知道你刚才有没有注意到，我们在导入姓名清单的时候呢，这个对话框当中在左下角显示一个数据首行包含列标题的这样一个选项，默认是勾选的，也就是说我们在导入这个姓名清单的时候呢，它会默认把第一行作为我们的标题。但是实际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表格的第一行呢是我们表格的表头，所以我们最好是把它删除掉，默认把我们的标题放在第一行，然后保存文件，然后我们再次导入这个姓名的清单，我们选择邮件选项卡，点击选择收件人现有列表，然后选择这个文件Ctrl 加 C， 在文件名里面 Ctrl 加 V 就会打开，然后点击确定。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次选择这个姓名，点击插入合并域，哎，这个时候出现的字段就显示正常了，显示我们的姓名、公司、联系电话、 QQ 这些字段呢，和我们这个姓名清单里面的表格标题是一致的。然后我们就选择这个姓名，把它删除掉，把它替换成插入合并域里边的这个姓名。哎，这个时候我们发现这里的姓名两边多了两个书名号，而且当我们把鼠标放在姓名中间的时候，会有一个灰色的背景，这些都表示这个姓名是一个域。稍后 Word 会把这个域自动替换成我们姓名清单里边的这些姓名。接下来我们就来进行这个批量替换的动作，我们还是在邮件选项卡中点击完成并合并，点击编辑单个文档，勾选全部，点击确定。哎，怎么会弹出一个对话框呢？让我们插入姓名，我们不要管它，直接点取消，取消，取消，取消啊！算了，我们还是直接按下键盘左下角的这个 ESC 键，退出键，一直按住不放。
OK， 这样呢，这个邀请函就批量生产完成了。然后我们再来检查一下这个姓名哈。哎，没错，和我们这个姓名清单里面的姓名呢是完全一致的。不过现在还有一个小小的问题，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弹出的对话框，这个是什么呢？怎么去修改呢？我们回到我们这个邀请函的模板里，然后按下键盘上的 Alt 加 F9 键。这个时候，我们原来的那个姓名域变成了一长串的代码。注意看到我们后面的这串代码有一个 ASK。请插入姓名，这个呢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弹出的对话框。我们选择这一堆代码，然后把它删除掉。我竟然会改代码，然后再按下 Alt 加 F9 关闭预代码的显示，然后再次执行批量生成的动作。我们点击完成并合并，点击编辑单个文档，选择全部，点击确定。哎，你看现在就没有弹出任何对话框，而且我们的这个专属邀请函也快速的批量生成了。不过我有个小小的建议要给你，这个小技巧千万不要让你的老板知道，否则他会安排更多的文档任务给你的。好了，课程的最后呢，按照惯例，我们再来整理一下本节课程的知识点。首先第一点，准备信函模板和姓名清单。信函的模板呢，我们可以去找公司以前的模板，或者在百度上去搜索一些模板，直接输入到 Word 里边。最重要的是，我们在准备这个清单的时候，注意第一行一定要是标题，这样才能够让 Word 识别出我们标题里面的字段。第二点，邮件合并。使用邮件合并大法呢，我们可以根据 Excel 当中的清单批量的生成 Word 页面。如果在生成的过程中遇到任何的问题，可以按下键盘上的 Alt 加 F9， 打开预代码的模式，直接手动的去修改代码。这样子呢，既能解决问题，又能彰显我们内心低调但又无法压抑的那种优越感，不是吗？好了，以上就是本节课程的全部内容，快去下载参考资料，自己动手试一下吧。